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Pete 猪的频道。忍系列这个作品，最新的作品那个超级忍反攻的斩机啊，是那个2025年8月26号发布的。然后作为世嘉的当家招牌之一的动作游戏呢，这一次也由那个 Lizard Cube 开发。而上一次他们和世嘉合作的话，开发的作品呢，应该是同样有着高素质之称的《怒之铁拳4》啊。如果你没玩过那款游戏，我也强烈推荐你去玩一下那款游戏啊。同样这一次的这个合作啊，也是保持着同样的高水准，水墨漫画的美术风格啊，有着强烈的东方元素，让乔武藏这位传奇忍者又活跃到了玩家的屏幕之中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上一座的忍系列应该是 PS2 上面的3D 化的那个昆奥奇人啊，所以对于这个系列的老玩家来说，忍系列真的是让大家等得太久了，以至于这一座出来，凭借自身高素质的那个制作啊，迅速在各大游戏媒体获得了比较高的评价，同时也在玩家之中也获得了很好的口碑。最近我这个忍系列的公关视频也是接近了尾声啊，当然全阶级那个 S 的评价我就暂时不去攻略了。网上也有各路的大神啊，发布了相关的视频，也许以后有时间会给自己一个交代吧。那么结合我自己的那个游戏体验，接下来评价一下这款游戏吧。动作游戏的话，最主要的还是动作流畅嘛，招式灵活多变著称。这一座即使是我这样的 ACT 苦手啊，也能通过一些简单的操作打出华丽的连招，或者是一同下岸也能够打出不一样的节奏。这无疑是照顾新手的一种方式啊，同时也保持了高难操作的那种上限，也能让那个 ACT 的达人啊研究出更合理啊、更快速、更高伤的打法，这样就满足了两个群体之间的需求啊。我觉得这个设计是还是比较厉害，也比较符合现在这种游戏的玩法吧。同时照顾两批不同的玩家，不会让那个高手觉得连招过于死板，也不会没有挖掘深度，同时也保证那种新手玩家能够顺利的通关啊，通过普通忍术啊、手里剑以及轻重攻击的搭配啊，能够打出非常梦幻的那种连招。这也让我感受到了动作游戏啊这种本身该有的这种爽快感，而且还贴心的制作那种训练地图啊，就是说有一组那打桩的，它可以让你知道测试一下各种获得的新能力啊，的作用，还有在连招中如何搭配啊，降低了这种玩家的试错成本啊，同时也开发了各种连招啊，成为了可能啊，不会出现我还没出力你就倒下来的画面啊。这一座呢，也保留了那个比较经典的一个忍杀系统啊，在那个敌人血量槽下面有一个忍杀槽，在蓄满忍杀槽之后啊，就可以直接斩杀。忍杀可以规避一些伤害，同时也能够形成快速的位移。不过我觉得忍杀设计这个上面还是有一些欠缺火候吧，有些杂兵无法活到那种忍杀触发就挂掉了。虽然说手里剑和一些忍术它能够快速啊大量的击了这种忍杀槽，但是在实际运用中啊还是无法达到击杀，就是说次次能够多个敌人同时击杀的效果，这应该我觉得也是一种遗憾吧。你要知道在那个前作的话，它是有100忍杀的挑战，同时啊，这个本作的流程采用的是那种线性流程啊，然后也开放一定的那种探索钥匙啊，它是这种类银河战士的设计。地图呢不再是像那个以前那种卷轴啊或者是线性流程一样推进啊，它是这种一块一块的这种区域地图啊。它这种设计的好处呢，就是增加了这种玩家的探索欲的同时啊，也不至于完全迷路找不到主线的方向。类银河城设计的话，就标示这种前期地图的话，一些平台或者是一些机关需要拿到后期的能力才能到达。其实在这个我玩的那种之前的 demo 中是没有体现的，以至于就是说我正式玩正式版的话，第一关就出现了我本来想像 demo 里面挑战一下那种跳乐的关，但是实际上是无法通过的，因为你缺少几种能力的话，那种攀墙啊或者是抓钩啊，它是无法使用的。不过这个设计的话呢，也是本作争议最大的一个点吧。这种类银河城的设计啊，在一定这个程度上，其实是
影响了作为忍系列这种一直以来线性关卡一爽到底的这种节奏感，就是说比较有点拖吧。我觉得老粉在这种设计面前还是需要一定的这个时间来适应的。我本人倒是对这种银河城的设计不抱反感，只是我觉得它有些方面啊设计，但是又有割裂感。因为银河城的话，实际上你玩过这种类似的游戏，它是一整块的地图嘛，它是可以连续的探索，就是说不会存在你需要选关的，就是你一旦获得这个新的能力啊，马上就可以到地图之中寻找之前错过的一些路线和机关，并不需要再退出到选关界面或者是来选择啊。所以我本人觉得这个设计的话，就是说它只是取了一个折中，但是还是比较拖节奏，知道吧？因为就是说你有割裂感，不过还好吧，整体还是瑕不掩瑜吧。毕竟有这个传送石的设计啊，可以快速在地图中切换，这我觉得也是比较贴心的一点。这也就解释了为什么需要通关之后才会开启那种街机模式啊，因为需要通关之后才算是完整体的那种乔武藏。用了各种能力的乔武藏，他真的才能是算那个飞天遁地的超级忍者。这也是我觉得街机模式你要玩的话，那个 S 挑战还是比较有难度的吧。它有不同的评分的条件啊，然后这些时间限制啊，所以说你需要很多的时间来那个积累你的那个操作熟练度，然后对这个关卡的背板的程度啊。而且完整体的那个乔武藏能给你带来不一样的流程体验，可以说剧情模式和这个街机模式是两个游戏。总之呢，这款游戏呢我是十分推荐的，是我近期来玩的最爽的一款动作游戏了，没有之一。我觉得是今年来说，我觉得是没有之一了。现在很多那个老的动作 IP 都在陆续出新的续作嘛，这都是让我十分高兴的一件事啊。忍者龙剑传4这部已经发售了嘛？什么时候超级忍的3D 系列再出续作呢？我很期待。好了，这一期这个评价就到这里了。总之，如果你喜欢动作游戏的话，我还是十分推荐你入手的。如果你是这种 ACT 的苦手或者是新手萌新的话，我觉得你可以去先下载那个 demo 玩一下。总之，我觉得是今年不可多得的一款佳作吧。好吧，这一期就到这里了。欢迎收藏、点赞、分享啊，这对我还是十分有帮助的。好吧，这一期到这里，拜拜。